激进派还是太保守了。海洋守护者协会作为一家国际非营利组织，致力于保护海洋野生动物和海洋生态系统，在海上开展直接行动任务，阻止非法捕捞、捍卫濒危物种，并在经常被忽视的地方执行保护法律。其实国际上早已明令禁止商业捕鲸，日本也签字认可，但日本仍然有大量的捕鲸船，规模完全是商业级别，只为将鲸鱼端上人类的餐桌。每次被海洋守护者协会拦截或曝光时，都是统一口径，这不是商业捕鲸，是科学研究。面对这样耍无赖、屡教不改的行为，海洋守护者协会直接是重拳出击，丢油漆瓶、冰酸、鱼雷、围追堵截、撞击渔船，甚至击沉船只。好说不听是吧？那就直接开战吧。